震惊！黎巴嫩爆炸后，竟传非中国产 iPhone 也被引爆，真相何在？科技双刃剑引恐慌。黎巴嫩近期遭遇的寻呼机爆炸事件已造成重大伤亡。然而，网络上一则关于非中国产 iPhone 被引爆的消息，更是让全球哗然。一张张汽车燃烧的照片，一段段据称手机远程引爆的视频，迅速在网络上发酵。尽管有媒体指出这些说法缺乏确凿证据，但无疑给公众安全蒙上了一层阴影。手机这一日常必需品，在科技的双刃剑下，竟成了潜在的危险源。这不仅是对黎巴嫩人民的一次考验，更是对全球科技安全与监管的警示。科技便利生活，但安全不容忽视。面对此类传言，我们应理性思考，不传谣不信谣。同时，呼吁各国加强科技监管，确保技术成果惠及人类，而非成为伤害的工具。你对科技安全与监管有何看法？快来评论区分享你的观点吧。